另外，土城区的原住民丰年祭活动日前盛大展开了。居住在土城这一带的原住民族用歌声和舞蹈齐聚一起，庆祝属于族人的特别节庆，也用感恩的心情来谢谢祖灵的庇佑。丰年祭是原住民一年一度非常重要的一个庆典。那其实我们昨天就跟土木们到我们原住民公园去做跟祖灵报告今天的丰年祭的行程。那我们希望这样，刚刚看到这些迎宾舞，还有看到年轻人，就包括土城国中的这些孩子们，其实都我们希望这样的文化他们能够继续传承下去。原住民的丰年祭对原住民族来说就是一场感恩的祭典，表达对于祖灵的庇佑。而原住民族独特的舞蹈和上天赋予他们的歌唱声，可以说是丰年祭中最好的表达方式。在土城举办的原住民丰年祭，不仅可以给族人相聚的机会，同时也提醒他们，即使在都市中为了生活打拼，也不能忘记祖灵的庇佑，一起为守护原民文化来做努力。